的名字叫沈爱宁，在 CEC 有学习四年，在这里生活也很不错。大家好，我叫刘元忠，我来自一个也是在这个学校的第三年。我喜欢 CC 的地方是他们有很多不同的社团，有一些就是运动的社团，有美术的社团，然后有音乐的社团，能让学生就是很容易的去为他们的大学做准备。在这个学校我最享受的事情就是能和当地的美国人一起交流，一起学习但是在老师同学的帮助下，我渐渐地开始模仿他们的口音，可以说的相对来说流利一点。所以我在选学校的时候，我在看校服，然后这里的校服，我家里人觉得这边环境比较好，而且离纽约特别的近。从这里到费城的市中心和纽约都是非常近的。然后我们平常去费城的中国城基本上会去一次，去怀念一下家乡的味道。所以我最喜欢的课是美术课吧，我们的老师叫 Melissa Chabon， 然后他是一个很热心的人，然后会平常帮助我们做很多就是不同的准备。最喜欢老师就是人类学的老师，他是一个非常和蔼可亲的人。为我们去大学的课程尽管他很难，但是非常的有乐趣。考过一次 SAT， 是1410分。学校的课程给了我很大的帮助，就是成绩慢慢有提高。然后我的第二次 SAT 是在12年级考的，考了1510。然后因为周边的人也都讲英语，所以帮助了我很多吧。双语言的优势将会让很多公司都会选择你。我的梦想是当一个电脑的编程师，然后在康威尔伊根这个学校有一个叫 EAST 的项目，它让我知道了怎么去运用电脑，怎么去编程。然后康威尔伊根这个学校让我做好了进去的准备。我申请了很多学校，我申请了波士顿大学、NYU、纽约大学，然后申请了帕森斯，申请了东北大学，也申请了宾大。然后我觉得还蛮有自信能被录取，很多学校能被录取的。我在 CEC 这个学校有很多不同的记忆，然后最深刻的可能就是跟朋友们一起住在同一个宿舍里面。6年时间里呢，让我感到快乐的就是能和同学一起打闹，然后可以和老师开开玩笑，这应该就是我在这里最好的记忆了吧。